你什么意思？怎么，那么好的人就不会是师尊吗？夏师弟真诚，师尊就假了？你和他的事情，你心里有他吗？吴玉，你心里有他这个师尊吗？你他妈的，真不是个东西！我为你这个畜生！你怎么可以说他不救？你怎么可以说他不救你？这样说，他在地下听了该有多难过。师尊，他不在了。你知道他那时候为什么没有回头吗？我爹说，武天内他已灵力衰竭。你以为鬼界的杀气只打在你一个人身上？关照姐姐是双生的，受了多大的损伤，他也受了一样的。只是他撑住了，也不与人说。他下来之后，早就气力衰竭。给你打下了防御咒符后，他离开你，不看你，你以为是因为什么？师尊是知道自己撑不了太久了，他灵力很高，一旦露出破绽，就会引来无数恶鬼。不然，你以为他总是不要你吗？他总是为了不连累你呀！无间地狱荒土后，狮群暴走，师大门派血战至黄昏，死伤无数，谁顾得上你？我爹都是带着受了重伤的玄机长老回了死神之巅，才发现你不见的。吴玉，你是他带回来的，是他服了恢复身形的药，然后拖着你从尸山血海中爬出来，浑身是伤，最后的灵力都给了你。是他带你回家，那时候你还没有醒，他灵力透明，与凡人无异，不能再使用法术，也传不了你，只能背着你一步一步爬上死神之巅的台阶。3000多级长劫，怕一个灵力尽散的人。是啊，我看到他的时候，觉得自己是疯了，见到的是幻觉。因为我也在想，怎么做得到？堂阶穴位镜，那是他带你回家的路。你去看啊，蓦然，你去看。慧玉，不是他看不起你，是我看不起你。你算什么东西？贱种！这死神之巅要说有个最看得起你的人，就是他。但你就这样报答他？果然，你的夏师弟，我的师尊死了。哥，我们再也没有师尊了。